过了快1个月，我们又见面啦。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新功能是Neogram。光听到名称，是不是觉得不傻傻的呢？Neogram 尼尔文是一种精致的珠宝设计纹边。我来举个例子好了，市面上有些戒指边缘会有着规律形状的纹边，例如绳索或是颗粒形状，非常的典雅。这种华丽精致感的工法被视为一种精致细致感的装饰元素，象征一种财富的纹饰。Neogram 尼尔纹该如何设计以及制作呢？身为最接地气的珠宝设计软体 3D Sign 在 V10也新增了此项功能。找到抽取曲线，抽取戒指两边的曲线，点选我们的曲线，点选我们米尔纹 Neogram 的功能，就能一键生成我们米尔纹的纹边咯。是不是很方便呢？那这边呢也有类似的一个功能，叫做绳子边框，大家可以来比较看看它们两者的差异哦。最后，欢迎大家订阅、关注我们的青藤官网、青藤学院、青藤 YouTube。有任何的问题都可以在我们留言处底下留言，或是联络我们专业的客服人员哦。我们下次见，拜。